行吗？行吗？不行，哦，这是假的。不行了。我这一次函数其实课本里面该讲的我已经教的差不多，但是我最后我想再讲一下。其实我不要讲话了。同学，我讲哦，我有没有讲过斜率的正式的定义？还没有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目前谈到斜率都是谈什么？就是 x 变动一单位的时候 ，y 变动几个单位当做斜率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讲一点点高二的东西，讲一点点哈。来，我们来定义什么叫斜率哦。好，讲一下哈。所以斜率的英文怎么念？你知道？斜率slope 啊，这边斜率。slope， 来，到底斜率干什么用？倾斜的比率，用来衡量一条直线倾斜的程度，对不对？好，看它的变化有没有。斜率的定义哦，其实是如果我们透过坐标系统来定义的话是这样子哈。来，我画一个直角坐标走出来。看一下哦，这个要怎么画？这样好了。来，这边有一条直线 L。好，这边有一条直线 L。然后我从这边哦。这样子做一个垂线下来。我想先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这一条直线它倾斜的程度啊，你觉得跟什么东西有关？其实跟这个角度你觉得有没有关系？这个角度如果叫西塔，我问你哦，这条直线倾斜程度跟这条直线还有 S 轴的正向夹的这个角度，你觉得有没有关系？有啊，有关系啊。这个角度越大，感觉这个直线就越怎么样？越倾斜。所以这边你先有个预备概念啊。三角函数会跟斜率有很密切的关系，在高二的时候会学到三角函数，但是我们高一暂时不牵涉到这个西塔的问题哈。那斜率怎么定义呢？我们现在在这条直线上找两个点，来这边有个 A 点，它的坐标叫做 S1、Y1， 好，写上去哦。这其实是高二才能教，因为课本你看现在没有这个东西，但是我觉得讲一下你们可以懂哈。然后再来这边取一个 B 点 ，B 点坐标叫做 S2 什么？ Y2， 好，那其实同学你知道，我从这里再做一个小的直角三角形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两个直角三角形会怎么样？相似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知道怎么去定义这一条直线的倾斜程度哦。同学来，你看哦，这个高度跟这个前进的这个水平的距离哦，来，这个叫 delta x。来，同学问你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个怎么念？你知道 ？delta x 哦，在这里表示的是前进的这个长度，前进的这个水平的距离。那这个高度叫做什么？你知道 ？delta y。那根据我们对斜率的想法哦，斜率它采如下以下的这个定义哦。什么叫做斜率呢？我们斜率的定义就是这样子，用 delta y 去除以谁 ？delta x。当 x 变动一个单位的时候，变动1的时候嘛，变化1的时候。这个 y 相对来讲变化多少，就可以作为衡量这条直线倾斜的程度，这个就叫斜率。你听懂吗？对不对？那同学，delta y 是谁呢？delta y 很简单啊，delta y 除以 delta x， 同学这一段除以这一段，是不是就等于这一段除以这一段？对。那问你，这一段高度是谁？是不是用 B 点的 y 坐标去减掉 A 点的 y 坐标？所以这个高度叫做 y2 减掉多少 ？y1。所以来这边就是 y2 减什么 ？y1，y 坐标相减，可以吗？来，同学，那这个水平的距离是谁 ？s 坐标相减，用 s2 怎么样？减掉 s1， 所以这个叫 s2 减 s1。所以你在高二的课本里面哦，你看到的斜率的定义是什么？你看到斜率的定义是这个东西，它是透过坐标来定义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哦，我个人的习惯是这样子的。同学 ，y 坐标相减，我问你啊，同学 y 坐标称为叫什么轴？横坐标叫做 x 轴 ，y 坐标叫做纵轴，对不对 ？y 坐标相减，我个人的习惯是把它写成叫什么差？纵轴差。好，斜率的定义，纵轴差 ，y 坐标相减除以 x 坐标相减叫什么差？横轴差。这个就是斜率的定义哦。所以现在同学有了这个定义之后，这个是数学上严谨的定义哦。有了这个定义之后，我们
很多很复杂的问题，就可以开始获得一些解决。比如说什么问题呢？比如说我现在如果给你2个点，来 A 点坐标叫做1、2，然后 B 点我这边随便给 B 点的坐标叫做5、7，对不对？这2点在平面上它会连成一条直线。那现在如果我要请同学去算这2点所连成的这一条直线的斜率，是不是就很快？而且斜率根据我们刚才的定义叫什么差比什么差？你不要念什么 y2 减 y1 除 s2 减 s1 的，不要这样念，你要念纵轴差比横轴差。那纵轴差比横轴差 y 坐标相减，所以这就7减多少？7减2，然后这是5减多少？5减1，所以这一条直线的斜率就叫做4分之多少？5/4。就不用带 ax 加 b， 然后再回去。对，没有错。直接算出来。对，没有错，就是这个想法。好，这个斜率的概念慢慢的就出来了。其实高一大概可以接受这个说法。哦，现在开始讲这个东西可以接受吗？我们的学习是渐进式的哦。我跟你讲，我以前有看过有老师哦，一开始就讲这个，我觉得这样不对。一开始要先直观，然后才开始引入正式的定义，然后再去看它的性质才对。好，然后还有一些时间哦，我还要继续讲，这还没有完，因为我已经开始讲定义哈。我想看啊，然后他这边，好，想看嘛呀？对，小东玛雅是谁？玛雅是北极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性质哈。好了，安静哦。这个，你知道礼拜3可能放台风假？一定会放的。我跟你讲，放台风假，我们的进度就会受影响。我跟你讲，直接来金门。来这里哦。那看来你就只好把英文的第8节接电水就让它看这边。别人考数学就是爽。管他考不考，来这里。路跟电不要断，我就没有意见。人跳我跟你家。就是叫我点蜡烛，我也不想考数学。来写一下，等一下。Hello。朋友，我们现在有斜率的安静。我们现在有斜率的正式的定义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要来具体的说明哦。同学，这个方向的直线，来，请看这边，斜率，来这一条线哦，叫做 L1 好了。它的斜率如果叫做 M1， 斜率叫什么差比什么差？再讲一次。纵轴差比横轴差。第二，纵轴差比横轴差 ，y2 减 y1 除以 s2 减什么 s1。那我要提醒同学一件事哦，这个不能乱减哦。所谓的不能乱减，就是它的减的方向要一致。这个 y2 减 y1， 这边下面就要写 s2 减 s1。你不要 y2 减 y1， 下面给我写 s1 减 s2， 不可以这样子哦。它在减的那个是有方向性的哈。来，那我现在问同学。y2 比 y1 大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相减怎么样？正的。来 ，s2 是不是比 s1 大？所以相减怎么样？正的。所以正的除以正的会怎么样？大于。这告诉我们一件什么事情呢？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正的。我们确实可以很精准的去说明这件事情。然后再来第二种情况，好，这些情况其实你都写在笔记本上哈。第二种情况，同学当然知道我想要讲什么。我们来考虑。另外一个方向的直线，这一条叫做 L2， 一样在上面找2个点哦。来 ，A 点坐标叫做 S1 Y1， 这个 B 点底加叫做 S2 Y2， 对不对？我们都是一律从定义出发。来，这个斜率叫做 M2， 再写一次。纵轴差，看你要用谁减谁，其实都可以，只要你的方向一致就好。所以比如说我还是用 Y2。减 y1 除以 s2 减 s1。我现在问同学哦，同学 y2 减 y1 正的还是负的？负的哦。来 s2 减 s1 正的还是负的？正的哦。同学相除怎么样？小于0哦。所以同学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负的哦。人家如果问你为什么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负的，你现在应该有许许多多的解释方法。你听懂吗？为什么这种下降的直线它斜率是负的？你可以用这个方式说明给他听，透过斜率的定义来做说明，或者用我们前几天讲的那个斜率的想法，有没有？
变化的那个概念去做说明。好，所以这个方向的直线斜率是负的哦。来，第三个情况，我把4种情况都讲完哦。来，第3种情况，我们考虑这一条线是一条什么线呢？考虑它是一条水平线。好，这一条水平线令它叫 L3。我们一样在上面取2个点 ，A 点啊，闪换拿来 S1、Y1，B 点在这里 S2、Y2， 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的斜率叫做 M3。斜率讲第3次了，所以以后人家问你斜率怎么算哦，你不要说什么Y 坐标相减除 S 坐标相减，讲那么长一句干嘛？我的学生都是讲什么差比什么差，纵轴差比横轴差，纵轴就是 Y 轴，横轴就是 S 轴，有没有听到？所以来纵轴差比横轴差 ，Y2 减 Y1 除以 S2 减 S1。那现在问同学一件事情哦，水平线上面的点哦，它的 Y 坐标都会怎么样？都会一样，所以 Y2 减 Y1 这个分子会是谁？0。分母的话 ，S2 减 S1 这正来负的，正的0除以一个大于0的数字怎么样？等于0。水平线的斜率是0，非常合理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一种情形，来4种情形我们都把它写清楚哈。最后一种情况，我们来考虑，如果这一条直线它是一条什么线？铅直线，这一条令它叫 L4 啊，第4条直线哈。一样取2个点，好 ，A 点我取在下面，这叫 S1、Y1。来 B 点取在上面，这叫 S2、Y2。好，然后我想想看来，这样一样，这 M4。好，来斜率的定义哦，我刚已经介绍定义了。来纵轴差 Y2 减 Y1 除以横轴差 S2 减 S1。来，现在同学问你，一条铅直线上面的动点，它在移动的时候，只有什么坐标在改变 ？Y 坐标改变嘛，它 S 坐标是比动少。来，同学，那 Y2 减 Y1 正来负的？真的。如果我用这个点减这个点，对不对？那我问你 ，S 坐标相减是谁？0。请问你分母可以是0？不可以。所以呢，分母是0，不是无限哦。逼近0的时候才会有无限的概念，它等于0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根本怎么样？不存在，分母不可以是0，所以这个时候同学你就清楚，铅直线我们没有办法去定义它的斜率，它的斜率是不存在的。这样好了解哈。其实我现在讲这个东西是高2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我现在讲你听得懂，这个部分至少到目前为止是 OK 的，可以吗？好，还有。你看，是不是休息？因为我来不及，得休息。休息。不行，顺应免疫力啊！快讲完了。我最后一个问题哦。好，宏伟。来，最后一个。宏伟，你几岁？来，这边写一个 key 哦。何伟。来，不要聊天。好 ，y 等于 a x 加上 b， 再讲最后一次哦。来，同学，这个 a 叫做什么？斜率，对不对？请问你哦。这个 A 是斜率，怎么透过我们现在这个定义来做说明？你怎么知道这个东西跟这个定义会不会有违背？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个东西就是斜率？用这个定义来看的话，怎么看你知道？一样嘛。来，同学，请看这边，这一条直线上面，如果我有一个点叫做 A 点 ，A 点叫做谁 ？S1、Y1。那这个点在这条直线上，把它带进去会成立 AS1，对不起 ，Y1 是不是会等于什么 ？AS1 加什么？加 B， 然后它上面有一个 B 点，叫做 S2、Y2， 你把它带进去会得到 Y2 会等于什么 ？AS2 再怎么样？加 B， 好。这个知道不是解联力解个头啦，来，这2个怎么样？相减，来，相减之后，你看会发生什么事情哦？相减之后，这边会变成 y1 减掉什么 ？y2 会等于这个 b 跟 b 会减掉，这边变成 a 乘上什么 ？s1 减掉什么 ？s2 对不对？那 s1 减 s2 怎么样？移过去，所以你就发现这个 a 它就可以写成。纵轴差 y1 减 y2 除以横轴差 s1 减 s2， 对不对？
斜率，没有错。我们从直观的角度开始去谈斜率这个问题，从我们一开始，其实这个要连接到你国中的学习，你懂？你的学习是渐进式的，你国中对斜率应该要有初步的认识，然后一直到我们介绍斜率的正式定义之后，现在这个东西哦，整个就连接在一起，你听懂吗？懂吗？懂哦，懂，这个懂。好，那个宏伟先到这边，谢谢。